欧阳靖和日本摄影师 RK 交往5年结婚，正式成为台日夫妻。3月14日，白色情人节公布怀孕5个月喜讯，透露日本当地满街都是咳嗽的人，自己担心感染，每天洗手洗到破皮。之后决定要回台待产，却遭恶意网友攻击辱骂，不准回来，让她难过痛哭。我想妈妈也想让孩子在安全的地方成长。欧阳靖18日在脸书发文，分享日本疫情现况，直言日本检验数少，官方的确诊数字难以采信，加上最近气温低，呼吸道疾病患者暴增，满街都是咳嗽的人，但也不知道是感冒还是新冠肺炎。为了保护宝宝，她每天洗手洗到破掉，但因为老公还是得出门工作赚钱养家，她也无法担保自己到底会不会被感染。我所能做的只有确保自己不会影响到别人。欧阳靖因为过去曾怀双胞胎却流产，这次想待在妈妈身边待产较安心，预计之后会回台湾，但有网友却辱骂不准回来，别把病毒带回来。她难过哭说，感觉自己似乎做错了什么。我想妈妈也想让孩子在安全的地方成长，